上好通趁钱，找你转后头厝，着爱穿水水，找衫，大家算一算袂离啊。找事爱吃心来准备赚大钱，恭喜发财！祝恁大家拢有人民，恭喜发财！祝恁快乐，搁有精神，恭喜发财！祝恁健康，搁吃饱去，恭喜发财！祝恁大家团圆，你来讲新年快乐，我来讲新年快乐，咱来讲新年快乐。新年新歌听新歌，新年唱歌予你听，新年红人人就爱看，大家拢来，大家拢来，来唱歌。咱来做伙唱歌。咱来做伙唱歌，来红人帮唱歌，来红人帮唱歌，嘿嘿嘿！现场的观众朋友，咱来把咱的福气喊出来，我来讲一句，你来讲一句哦，来哦！新年新希望，大家拢平安来！新年新希望，大家拢水哦！新年新希望，钱拢赚袂完。新年新希望，钱拢赚袂完。水哦！新年新希望，大家拢平安。新年新希望，大家拢平安。水哦！新年新希望，钱拢赚袂完。新年新希望，钱拢赚袂完。咱来做伙唱歌。咱来做伙唱歌，来红人帮唱歌，来红人帮唱歌，嘿嘿嘿，哇！新希望，大家新希望，新新希望，钱拢赚袂完。新新希望，大家平安。新新希望，新新希望。呜呼！谢谢。于凯阳，也谢谢 Dancer 老师们，谢谢。哇，好厉害，真的很动感，对不对？真的好厉害哦！好，我们赶快来请雅文老师为我们做讲评。太赞了，老师好，太赞了，老师好。I love you， 我爱上了你们。你看反应动作这么快，人家凯阳马上心就掏出来给我了。阿伯告假，群里起来呢。啊，水啦！即马真正一个囡仔天下，真正咱家老拢是咧骗食骗食。然后呢，凯阳，我想要你教我们，我跟阿德老师那个舞步，新尼新希望那个怎么跳？来来来来来来来，水起来！来，婆阿虾先吹了，已经婆阿虾吹了。等你吼，一起来跳啊！一起，我一起跳啊！一起，一起，一起，哎，又紫又红的，一起一起，又紫又红跟来啊，山要点亮啊！来吼，来。来啊，哪一边先？你一边讲一边讲，右边先。啊，你新希望，哒哒哒哒哒，三你新希望，才能看不完。新你新希望，给给老人运动哦。好，好，来开始配音乐了哈。来啊来啊，你唱你唱。哇，这是小年夜才有的画面，小年夜才有的画面哈，大家不要转台哦。福禄寿喜四个老师要这个跟着于凯阳带动唱哈，好来，来，好现场一起啊！六九六九，新希望，大家拢平安。嘿，新年新希望，大家拢平安。嘿，新年新希望，钱拢赚袂完。哦，帅帅，哦，谢谢，谢谢。谢谢，福禄寿喜，谢谢四大天王于团长，
你这团都带这四个出去赚，绝对赚。哦，太个变过，我讲，这是太赚未完。你迄啰还未到半一档，你就摊阿买厝啊？对不不过真的很特别哈、哦，那这个改编这么都是各种语言的最有名的歌，对不对？是。那我们把它套用台语歌呢的歌词呢，哎，发现也没有违和感，对不对哈、嗯？所以这证明告诉我们一件事情，也是红人榜一直以来想要讲的，就是说音乐无国界，对，对不对哈？音乐是感情的流动，它不分种族，不分国家，对不对哈？不分宗教，不分信仰，是不是哈、嗯？我们也希望用音乐用。台语歌跟全世界交朋友，在新的一年。哇、wow ！好，我们请子宏老师做讲评。那凯洋这个是啊、欸，不容易哎、欸，这个歌，这歌很难唱。这个这 Bruno Mars 的歌嘛，这个很难唱。错，我也蛮对阿德老师来说真的很难跳。对，但我觉得您整个表演，其实我们都在看舞群。对，但是真的舞群蛮不错，你们两位也都很好。谢老师好，我们请阿德老师做讲评。老师好，我觉得刚才那个雅文真的有那个老人味哈，一起陪大家跳舞的感觉。老师好，我喜欢你跳舞那老人。你跟我开笑脸，喜欢跳舞边啊有老人陪。好，阿德老师等一下去甩手。哎、欸，我觉得腰有一点闪到哎、欸。等一下。我觉得我们跳舞应该要先暖身，不能直接跳。好，凯洋老师好。我觉得你那个你是我见过最没有被你过去的习惯绑住的一个人。这按照来讲，他说你歌仔戏这样的一个工作，其实会让你很多烙印在你很多其他的部分上面，可是你完全都没有。你今天这个跳这个舞哦，你看这个人有多冲动。你在跳的时候，他就一直那那，就像个老人的、嗯，然后呢就说，我就跟他说，哎、欸，你应该要以后演唱会的时候就是要学这舞啊，这个舞看起来很简单啊，他就立刻去叫我。没卡米人耶，你激我就跳给你看，而且我要你一起跳。啊、哦，所以你看哦，你跳这个舞哦，已经带动我们四个起来跳了、哦。你看多有渲染力，好，这个很赞。谢老师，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